今天呢，我们中间厂家要告诉你是 Focus ST 六速手排，它凭什么手排版本可以比自排还快呢？原来是这台车呢有了三大手排专属的法宝，一个一个告诉你吧，走。后面还放炮。今天帮您介绍这台 Focus ST 的六速手排呢，它的手排三大法宝哦，真的实际把它拿来上路了，开起来真的是超有用的哦。首先呢，这手排刚刚讲到了、所谓的退档哦，它自己会帮你补油，那你省去这个跟子动作的时间，真的是非常棒。它的 Launch Control 事实上呢是会保留一点点的那一种的打滑状况，而不是呢完全的把你的动力呢给消除掉，这部分也非常的加分。再来更别说它这个呢福特 Performance 的特调的这个减少了7%行程的这样子的排档行程，哦，打起来真的是非常有快感，像一个机关枪一样，这样子帮你的控制档位的这个行程非常非常的棒。这个引擎呢，它是 2.3 的 EcoBoost 的涡轮增压引擎，四缸的，哦，它280匹以及42.3公斤的扭力。但特别的是呢，这颗引擎呢，它还有福特野马的类似偏食点火系统。哦，偏食点火系统呢，它不只是呢后面的排气管呢会有燃爆以外呢，当你收油门的时候呢，它会包含了把你的节气门呢延后关闭。所以刚刚出现一个很特别现象呢，它车上的这个增压值的表呢，当你的收油之后呢，它会退到了-11 psi 了，但马上又回升到了-2、-3，那你油门一踩，马上又可以增压跟上来，哦，减少这个涡轮迟滞的感觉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明显。加上这个手排的心随意转的感觉，这拉到红线去，再进档，哦，这一连串的感觉，然后退档，刹车进弯，哦。非常棒的车啊，极限真的很高。而且呢，我觉得现在的车哦，很多人喜欢拿来改装，但我觉得以 Focus ST 来讲啊，它其实原厂搭配的均衡度非常的够。哦，如果说呢，你再自己去改装它的避震器啊，或是它的引擎的反应，或甚至排气管，哦，就算是你只改了前段、中段、后段，这车均衡度呢，可能就被破坏掉了。包含了它山路上面开起来也猛爆，过弯也非常的均衡，排档、变速箱的反应，还有包含了引擎的反应、底盘的反应、方向盘的轻重，福特 Performance 真的把这台车调得非常非常的棒。那我们棒不是说的是单纯快不快的问题而已，而是呢，这台车它真的从头到脚，从椅子到方向盘到排档的感觉到踏板，真的就是告诉你过去大家所熟悉那种人跟车对话、人跟车对抗那种感觉。你的技术越高，这台车能够带给你的更多。但如果说呢，你只是入门的话呢，这台车还有自动补油，还有包含的 Launch Control， 甚至还有包含的起步呢，离合器一放四驱开呢，都可以自动帮你补油，让你避免熄火。新手也非常的友善，老手更能超驾出了它的最大的一个潜力。难怪啊，国外有人说哦 ，Golf GTI 啊，就是这个 Focus ST 的宿敌哦。两台比起来呢，这 ST 呢比较有那种传统的那一种呢，就是20年前或10年前那种开手排涡轮车那种快感，依旧保持那种纯机械式的感觉。所以说呢，真的买手排，买手排真的，如果你要买 ST 的话呢，就买手排车，就买手排车。它不只是快而已，而是一种快感，手排的快感，真的很棒，真的很棒，超棒，我超爱的。有钱马上买，那没钱了、啊。结束了热情的山路试驾，我们总是要有点实用性嘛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进入到了都会的试驾，平常通勤的时候呢，这 Focus ST 手排好不好用？首先第一个呢，我把这个模式开到最普通的这个。普通的标准模式，因为它有赛道模式啊，还有这个所谓的比较进阶模式。但是呢，市区开标准模式，这里我要特别跟你讲，是手排车嘛。我们现在呢，把踩离合器录一档，你看啊，我的右脚完全不踩油门的状况下放离合器，它这样子就能起步嘞。你看，我根本没补油门啊，这样子就能起步了，你就知道这个车呢，在市区这个手排有多么的防呆了。所以真的哦。最怕是什么呢？你去大卖场上坡起步，或者是说呢，你在市区里面红灯起步，你会觉得说，哎呀，怕熄火，对不对？跟你讲 ，Focus 有这个放离合器自动补油的功能，
绝对不会让你熄火在那边尴尬，这是第一个最棒的，市区里面通勤的超级好用。像现在二档市区慢行，好，二档这样慢慢开啊，其实你不换档的状况之下啦，真的就很像自排车。好，如果说速度稍微加快，进到三档，慢慢的开，用你的油门控制速度的快慢，其实就跟自排车没有两样嘛，所以真的是不用有所谓的手排恐惧症。手排版本呢，比起之前开过的自排版本呢，它的车头呢很明显的减轻了，因为呢手排变速箱呢，根据原厂所说的，它大概比自排的变速箱呢轻了大概车头有30公斤左右，30公斤左右呢，那这个车头的前后的比重呢显得更加的刚好，不会让头重脚轻的感觉。但我个人觉得这个车哦，事实上它不会像我们以前改装那种台制避震器啊，有那种所谓的山路软脚，市区太硬。这个 Focus ST 呢，它的避震器的软硬呢调教的非常好，它可以让你在山路上面不软脚。但市区现在在台北市这种比较不好的路面呢，其实蛮舒服的，跟这个 Focus 的 ST Line 国产版本呢其实差不多。尤其这台车又搭载19寸的框哦，啊，胎容量是这个 PS4， 但是市区开起来慢慢开。通勤非常非常适合，而且呢不至于太过于跳动。所以说总结了今天呢帮您的推荐的所谓的这台 Focus 呢手排的三大法宝，包含了自动补油、退档补油之外呢，刚刚发现了原来它就连市区不踩油门轻放离合器它都自己会起步了。第二个呢就是它的 Launch Control、市区不能用了，但山路上面起步真的不打滑。再加上这台车哦，手排这个排档杆你看一下，它的排档呢，事实上呢，比前一代呢减少了7%的行程，而且打起来的软硬适中，很像那种机关枪的感觉。这种感觉在过去的 Focus 上面呢，没有这个所谓的打档的感觉，但现在这个打档感觉真的是非常好。所以说呢，这台车 Focus ST 手排版本，我个人觉得，虽然说呢，比起了自排贵了20000块啊，这在过去很少见哦，手排竟然比自排贵。但我觉得这个手排版本呢更能够呢让你发挥这台 Focus ST 的功力，而且市区呢代步起来也不至于太过难开，难怪30台被秒杀。现在赶快下定，就看看何时呢福特能够接更多的接单量。当然第二个是呢我还在敲碗哦，那既然我们进了 Focus ST 先辈版本的手排，那什么时候要进 ST Wagon 的手排版本呢？赶快进吧，保证卖翻，非常好看，赞。